据参考消息网7月3日报道，由于美国抛弃叙利亚库存尔德武装的意图越来越明显，该组织内部已经在开始探讨与叙利亚政府进行合作的可能性。作为美军曾经的坚定盟友，他们做出或将转投叙利亚政府军的举动，实在是因为美国人的所作所为让他们寒了心。众所周知，叙利亚库尔德武装一直谋求成立一个完全由库尔德人组成的独立国家，这当然叙利亚政府所不能容忍的，双方的矛盾也就越积越深。美国因此趁机拉拢库尔德武装对抗叙利亚政府军，但是随着叙利亚政府军逐渐收复被反对派占据的大片国土，美国对一溃千里的反对派武装早已大失所望。美国在叙利亚政府军发动对南布德拉省的总攻之前，已经明确对外表示不会阻扰政府军的军事行动，这就相当于在事实上宣布美国完全抛弃了叙利亚南部地区的叛军。这些叛军也不是好欺负的，眼看着美国像丢垃圾一样的抛弃了他们，他们立马就背叛了美军。据新华网7月2日的消息，叙利亚南部地区的反对派武装已经恢复了和叙利亚背后支持者俄罗斯的谈判，不出意外的话，在俄罗斯的斡旋之下，政府军收编这些反对派武装将是迟早的事情。有了南部地区反对派的前车之鉴，再加上美国最近又和库尔德武装的另一个死敌土耳其走得越来越近，甚至美国和土耳其在规划叙利亚北部麦地季地区的未来路线图时，完全把库尔德武装排除在外，这种种迹象显示美军离完全抛弃叙库尔德武装的时间已经不远了。因此叙库尔德武装效仿南部地区的叛军那样再次背叛美军也就不难理解了。对于叙库尔德武装主动倒戈，俄罗斯自然是要笑纳这一份大礼，这不仅意味着美国之前付出的巨大心血完全打了水漂，而且自己这一方的阵营也能获得一个强大战力的武装组织，这对于叙政府军尽快收复全部国土无疑是一个巨大的利好消息。美国连续两次遭到铁杆盟友的背叛，会成产生巨大的蝴蝶效应吗？已经持续7年的叙利亚战争会尽快结束吗？让我们一起拭目以待。